排队通关等登机，松山机场伪出国体验活动，大批民众抢着参加，甚至登上国际版面。因为疫情无法出国，民众闷，旅行观光业者更闷。这半年当中呢，往后是不是再有半年？尽快这个3.0的话，赶快这个下来，巨幅的一个下降，高达87%的下降，你叫业者该怎么办？蔡政府纾困口号喊得震天价响，但是却没有实际作为。因为这次130亿元的纾困3.0方案，政府规划要帮助较难转型的大型旅行业和旅宿业、导游、领队以及机场相关，还有员工薪资补贴，预计7月底才能完成预算程序，根本缓不济急。而海啸第一排中的重灾户，就是专做外国行程的旅行业者，已经半年没有生意，就快要撑不住了。那你说叫我们这些长城线的经营者怎么样去跟他们既有以往经营做国旅这一块的旅行社来竞争？如果局部开放，让外国人到台湾来旅游的时候，新冠病毒的一些健康证明表示你在该国没有问题，那如果进到我们的这个所谓的入境的话，也应该用快筛的方式，这半年时间给我们旅游业者的话会更惨，甚至可能倒闭潮的话会更厉害。业者呐喊快快开放边境，需要外国观光客上门，也盼望政府能有所作为，观光产业真的哀鸿遍野。寰宇新闻简玉玲、杨芷玉台北报道。